De um novo noie, lê la cula tala com a cola de candura a ti somde. De um novo noie, 刚才大家听到的那首曲子，是我刚认识的好朋友弹给我听的，怎么样？真的很好听吧。后来我的朋友告诉我，这首好听的曲子是他们当地的一种小调，大意讲的是远方人对故乡的怀念。此刻我便是那远方的游子，所以我想，对于我来说，离故乡多远的距离算是远方呢？哇，看到没有，一幅岁月静好的画面。远处是蓝天白云，近处是马儿吃草。悄悄地向他靠近，他不会踢我一脚吧？我想试试摸他一下。他顶了我一下。有人说，每个人都应该有两个故乡。一个是出生长大的地方，另一个是心灵栖息之所。我在一次次的出发中，找寻关于另一个故乡的行迹，走过那么长的路。第一次来松潘，曾经很多次听说过这个地方，无论是那些没感受过的风，还是景，我都迫不及待地想要去了解。我现在是走在一片原始森林里，但是如果我换一个角度，你肯定会很惊讶。我身后都是一排排小木屋，现在我要进去看看它里面到底长什么样子。这个小木屋真的好有那种北欧建筑的特色。开个门，哇，这里面全部都是木头做的，太舒服了，一进来就闻到那种木头的味道。在沙发上坐会儿，歇息的片刻里，泡杯咖啡，抬头眺望远方，让我想起了海子的那句诗：喂马，劈柴，周游世界。在眼前的这所房子里，虽没有面朝大海，但山林里已是春暖花开。我发现了很多可爱的小花花，虽然我叫不出来名字，但是它们真的好香好香，而且城市里是见不到的。我是跟着水流声走过来的，以为这边会有一条小河，没想到走到这儿，发现两个悬崖之间居然夹着一个瀑布。我现在要过一座独木桥，特别陡，然后下面的水流速又很快，所以我现在整个人是胆战心惊的。但是没办法，我只有过了这个桥，我才能看到里面的瀑布。啊，我来了！天哪！哇，这个桥它在晃！啊、救命！我很害怕，我走快了它就塌了。哇，我过来了，我过来了，耶！大自然到底有多少需要探索的奥秘？去过的每个地方都带着不同的答案。很多时候，自然的力量都会变成一场美好的艺术创作。也许从今天开始，来这里欣赏风景的人又多了一个打卡点。大自然在赋予他们生活环境的同时，也给这一方的人们带来延续一切的力量。告
别了神秘的瀑布，我现在所在的地方是松潘古城。100多年前，英国人威尔逊先生曾经三次来四川，都在松潘停留了很久不肯离去。为什么先生会对松潘如此眷恋呢？我想这与松潘的古老与自然有着很大的关系。突然喜欢上这种感觉，绕着城墙走上一圈，轻触墙面的青砖，恍惚间又回到了那段峥嵘的岁月。作为一个从远方到此的异乡人，我也能感受到那种炙热与激情。终于找到威尔逊先生眷恋这里的原因了，答案就在我身后的这面墙上。他曾经说过，如果命运安排我在中国西部生活的话，我别无所求，只愿能够生活在松潘。这是威尔逊先生当年来到松潘时的有感而发。墙上的这张照片也是当年先生所记录下来松潘的影像。在我的旅途中，我住过很多不同的民宿，他们大多都寄托着一份情怀和梦想，但现在我在的这个民宿却有着不一样的故事。在那份情怀和梦想之中，更多了一份真诚和感动。哎，我看到你手上就包的纱布，你手怎么了？我有一次那个在抬东西的时候，我朋友那边就放下以后，我这边还没来得及放，就被那个物件就拉扯，那个手指就脱臼了。你现在所看到的每一件东西，我们都是亲手去摸过它，亲手去抬过它，上面都有我们很多汗水的。哎，我看这个茶杯下面是一个山峰的形状吗？哎，对，当时我们在定制这个茶杯的时候，也是按照我们背后这座圣山，它的名字叫做阿伦扎嘎，它和我们的雪宝顶也并称为姐妹山，也是我们当地的一座圣山。是这样。对，在小院里翻开一本书，沏上一杯茶，思绪随着茶香飞舞，聆听着茶马互市的往事，了解到先辈们的创业苦心的经营，为的就是成就对这一方水土的爱恋。至今仍留在故乡的后辈们也开始接过前辈的重担，团结在一起，为着新时期上演当年松州的繁华而努力着。因为这是他们的故乡，是他们生长的地方。而我在松潘的时间越长，越能感受到内心的平静与安宁。碧水层层结立攀，灵官五彩尽欢颜，谁将梦幻化真景，疑是瑶池落世间。这里就是黄龙的五彩池。来到这儿我才发现水面真的是五彩斑斓的，特别好看。静立，然后等待。虽然我终究要离开，但我会永远记得此刻的风轻抚脸庞留下的那一抹温暖，还有那份初识第二故乡的深深眷恋。我将足迹留在了这里，也带走了松潘的故事。所以刚来松潘时，我问自己，离故乡多远的距离算是远方呢？现在我似乎有了答案，距离的远近不在于空间，而是心之所向。在松潘，我找到了心灵栖息之所，所以在我看来，其实本没有什么远方，心安便是故乡。